偿性的要求是越来越高，那所以我们会有 TIF 跟 TOD 的这个部分的一个处理哦。那主要就是说变成地方负担的部分要强化哈、哦。那同样的就是说，如果我已经算到我的，可能我这个案子刚刚检举有报告，就是说 TOD 的部分它的开发的其实容积的，刚刚新委员提的没有错，刚刚那个洪章伟也有提到，就 TOD 的部分其实它的容积的效益应该是要给政府的，好、哦，那我们也把这一块有算到我们的，就是整个开发案的一个自偿性的效益了。那所以这个整个规模如果有做一个变更，可能跟我们的自偿性的效益也会有影响。那我跟各位报告是，中央是对我们自偿率有一个要求，那对台北市的要求门槛是最高的，那没有达到那样的自偿率，中央对我们的补助是也会相对减少。而且跟各位报告，其实台北市是享有捷运建设的这个中央补助没错，我们也很感谢中央，但是一半以上的负担是由市政府这边来筹措，然后另外其实其他地方政府的公共建设，像污水下水道等等这种，台北市都是要自己来，然后其他建设是中央来负担。那其他建设之所以没有捷运建设，我讲他也没有这样的一个需求吧。我要讲一下，就是说中央对我们台北市是很好，但是并没有特别说哦，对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差别待遇。那但是我想，我们这部分的努力，自己努力的部分，我们这个案子可能会有。刚刚就是委员提到 RO 4到底可不可以拿掉？我觉得这可能要检举，要他本来就已经把它整个放进来评估了，那可能轻易拿掉可能会影响到整个案子的一个那个整个财务的一个筹措的情况。那这部分可能也要检举，要审慎评估才可以做这样的一个处理。那以上。好，谢谢。下位要立见。没有意见，我想最后是不是请检举很快的回应一下刚刚委员的一些意见，然后我做最后阐释。好，谢主席，各委员，谢谢各委员的宝贵意见哈，我简单的回应一下。那针对刚才几位委员谈到这个 R04 车站设站的需要，其实不瞒各位说，在十年前规划的时候呢，确实只有 R03 车站，但是这个在地方办说明会的时候，那么这个有很大的这个回应哦，说希望能够增设。那我们经过综合评估以后，那么认为它的效益还是可以满足我们设站的一个需求啊，所以基本上经过公听会工程财务效益的评估，认为是可行，所以才报中央核定的哈、啊。那环评也通过了。今天如果说这个站不设，那事实上年代的影响到 R03 车站，那计划要重新来过啊。这个做一个简单说明。那至于说这个奖励的那个图啊，刚才那张图抱歉，就是说这张图是因为我们原来第二个。年开加都更是我们以往啊办松山新一线的这个奖励的方案，但是因为后来老旧方案出来以后，民众诉求一瓶换一瓶，所以我们这个案子拖了2年半哈、啊。那民众有很多的意见，所以经过我们跟发展局讨论以后，在去年9月也经过都委会这边的委员会讨论，那么承诺的一个就是同意的一个方案，那我们跟民众做说明，那基本上我们其实可以从今天来看哈、啊，民众的回应哈、啊。除了松台公寓之外，大部分都是认同的，所以基本上我们认为是说已经有达到一个整合有效沟通的一个效果。那么至于说南侧的这个7层楼的这个部分，那其实我们也当然也很好奇，今年他并没有来反对，那事实上我们在3月25日跟他们沟通的时候，我们有充分的说明他对他权益的影响啊，所以当时基本上虽然他们这个还是有一些声音，但是今天看来他们是没有反对的，所以如果说刚才有委员建议，我们其实可以。